大家好，欢迎来到秋月漫谈，我是主播秋月。嘿，朋友们，大家最近怎么样呀？这一期呢，我想聊一下关于时间管理的一些问题和技巧。为什么想聊这个话题呢？有两个原因。一个呢，其实是我在 Patreon 上做了一个投票，然后呢，发现大家对时间管理这个话题非常感兴趣，尤其是可能一些朋友对我的时间管理技巧也比较好奇吧，这也和我想聊这个话题的第二个原因相关，那就是我的很多朋友对我有一个评价，那就是秋月，你怎么能够做这么多事情呢？这样的评论其实我收到过很多次，但我个人认为这并不是一件我故意做的事情，或者说一件很困难的事情。我只是在做自己想做的事情而已。但既然大家对这个话题这么感兴趣，那我的确可以分享一下自己时间管理的一些技巧。但是我想有个事先声明，那就是适合我的生活方式并不一定适合你或者适合别人，每个人都有自己的偏好或者自己做事的方式，所以我在这期播客里分享的内容和技巧只是从我个人的角度出发，也许你会有不同的反馈和意见，那欢迎你和我分享。首先来说一说我做的事情到底都有哪些吧。当我在做这个清单的时候，我的确发现，这个清单怎么这么长？那首先我有一份全职的工作，也就是说，我一周需要工作40个小时，而我基本上不加班。除了工作之外，那就是这个播客的事情了。这个播客呢，目前是每个月更新2期，同时呢还会有 newsletter。这个播客和写 newsletter 的事情其实还花我蛮多时间的。那第三个事情就是我在很密集的学2门语言，那就是荷兰语和日语。当我说很密集的学习的时候，我的意思是每天我可能需要花1个小时左右的时间在这门语言上。那除此之外，我还会做一些 Anki 的练习等等。我还在微信公众号上发表文章以及小红书上也会发表一些笔记。原来的时候，也就是在我开始这个播客之前，我的更新频率是1个月1篇文章。但是现在因为播客的事情占据了我蛮多的时间的，所以我现在写作的频率相对比以前低，但我很想回到原来每个月1篇的这样一个频率。
除了这样大件的事情之外呢，我还有一些别的爱好，比如说健身。我一周至少去健身房3次，每次的话做有氧和无氧运动，每次大概45分钟到1个小时。那有时间或者有机会的话呢，我还会去游泳和攀岩，以及去打羽毛球。那我还有读书的习惯，我很喜欢读一些非虚构的书籍。那领域的话呢，包括心理学呀、哲学、政治学、历史等等。那在这些事情之外呢，我还有艺术方面的一些爱好，比如说画画、吉他以及钢琴，但是这些事情做的频率相对会低一些。我最近想开始上钢琴课，来帮助我保持练习的频率。当然，除了这些所谓高效率的事情之外呢，我还有一些放松的时间。其实所谓放松这个词在这里并不是很恰当，因为虽然在别人看来做播客也好，学习语言也好，运动也好，看上去像是不是放松的事情，但是当我在做这些事情的时候，我是感到放松的。那说回放松的事情吧。那我除了这些运动呀、健身呀、写作呀，我还玩游戏会看一些电视剧，周末也会和朋友出来见面，和我的男朋友我们也会有一些所谓的 quality time， 就是一起做一些事情的时间，比如玩桌游呀，或者一起去运动呀等等。这样说下来，的确我的生活里有很多事情，但是我的一个生活的信念就是我的生活里不能只有一个重心。就像在金融投资里的一个理论，那就是我们不能把所有的鸡蛋都放到一个篮子里一样，我的生活里也需要有多个重心，多个项目，这样万一一个重心消失了，一个项目失败了，或者我被裁员了，我还有别的重心来支持我的生活继续向前。当然，我有时候也会思考我在做的事情是不是太多了，所以有时候我也会尝试去做一些减法，那就是少做一些事情，然后在我决定继续做的事情上多花一些时间，把它们做好。但说实话，放弃做事情对我来说非常的困难，所以我也在不断的调整和学习的过程当中。那接下来我想和大家分享一些我能够做这么多事情的一些技巧吧，可以作为你的一些参考。那第一个技巧就是提高自己的能量水平，从而增加自己能够集中注意力，能够有效思考的这样一些时间。那怎么做到呢？其实非常的简单，但也很困难。那就是通过运动
和干净的饮食，来保证自己大脑的高效的运转，以及保证自己睡眠的质量和时间。睡眠真的非常重要。如果我前一个晚上没有睡好，第二天我不仅整个人的思考水平和大脑的运转水平会非常的低，甚至我没办法好好的去做自己想做的事情。我尽量保证自己每个晚上有8到9个小时的睡眠时间，一般9点半到10点睡觉，然后早上6点半到7点起床。这样的话，我能够保证第二天大脑能够高速的运转足够长的时间。否则我没办法集中精神，如果我去健身房的话，表现也不会很好。那在饮食方面，很重要的一个事情，那就是我不喝酒。因为喝酒之后呢，第二天我的整个人的状态就不是很好，因为酒精其实会很严重的影响我们的睡眠质量。同时，比如说，如果我在中午午饭的时候吃很多碳水的话，碳水指的就是 carbohydrate。如果我吃了很多碳水，比如说面包呀、米饭，或者说甚至是意大利面等等，那当我到下午1到3点的时候，就会非常的困，想睡觉，没办法集中精神。这就是一个饮食影响我白天的表现的一个例子。那为什么运动会有帮助呢？其实运动一方面会增强自己的体力，保证自己能够在更长的时间里集中精神，同时呢，它也会帮助我更好的睡眠。所以运动、饮食和睡眠非常的重要，它们能够增加我白天能够用来真正集中注意力，来真正做一些事情的时间。那第二个技巧就是了解自己，观察自己在什么时间做事情是最高效的。比如说，我在早上是非常高效的，能够集中注意力，所以我就把我最困难的事情放在早上做完，保证自己在那个时间把最紧急的事情搞定。然后在其他的时间呢，就做相对轻松的事情，比如说看一些学习语言的短小的文章，或者去做暗记，或者去玩游戏，或者去做一些真正放松的事情。这样的话，我既能够做自己觉得困难、比较难开始的事情，又能够去做一些放松的事情。有一个关于学习语言，我觉得很重要的时间种类，那就是自己的碎片时间。碎片时间指的就是那些被切得很短小的时间，比如说如果你需要去办公室的话，你可能需要等车，可能需要在地铁或者火车上待一段时间，又或者你在开会的时候需要等别人。那这样的短小的几分钟到10分钟的这样的时间，
其实可以拿来学习语言。比如说，我的 Anki 上每天可能有100多个单词需要复习，那与其用1个小时到2个小时的时间集中完成 Anki， 其实我是可以在等车的时候做一些，然后在健身房休息的时候做一些，因为每个单词之间是不需要有连续性的，所以这个我觉得是一个比较重要的技巧。那第3个非常重要的事情就是不看社交媒体。我原来手机上有安装 Instagram， 有 YouTube， 然后有小红书以及别的中文的社交媒体，但是我发现有时候每天我可能会花好几个小时在这些社交媒体的软件上，但是当我看完之后，我没有得到任何有效的信息，所以我就决定卸载所有的社交媒体软件。就算我看的话，我也只是用网页版看，但说实话，很多社交媒体的网页版的体验并不是很好，所以这在某种程度上也是帮我减少了看社交媒体的时间。所以如果你想在生活里做更多的事情的话，我觉得不使用社交媒体，尤其是那些你能够无尽的去刷新，不断的有新内容推荐给你的这样的社交媒体，尽量少看或者不看。那最后一个技巧呢，就是不用大脑储存信息。这是什么意思呢？我记得我原来在读一些关于大脑运转方式的书籍的时候，里边有提到，人类的大脑其实并不擅长储存信息，它真正擅长的事情是思考。所以我会注意用一些工具来帮自己的大脑做它真正擅长的事情，而它不擅长的事情，比如说记忆，比如说储存，我就用外部的一些工具来帮我做这些事情。比如说每天早上我会写日记，那写日记的好处在于它会帮我清空大脑，很多我前一天积累的信息和在思考的事情就都放在了这个日记上。第二呢，如果我有任何的想法，我立马会写下来，或者是在手机的 App 上面去记下来，而不是强迫自己的大脑去记住这些事情。那第3个事情的话呢，我会用很多的外部的工具，比如说一些管理日程的 App， 或者是比如 Notion， 或者是印象笔记等等的这样一些工具，帮助我管理每天的日程，我的一些 appointment， 一些聚会呀，一些会议呀等等，我都会放在上面。那这样我就不需要让自己去记住这些信息，我也很放心的说，当到这个时候我需要做这个事情，那我的工具会提醒我，而不是我自己去记住这些信息，我就可以放心的去专注我当下需要做的事情，
而不是担心万一我忘了这个事情怎么办？万一我到那个时候不做这个事情怎么办？这样的话，其实是在帮助我把自己的大脑充分的利用起来，让它做最擅长的事情。我之后也许会再另外出一期播客或者 newsletter 来聊一聊我使用的一些时间管理的软件吧。那最后的最后，我想迅速的聊一下怎么把语言学习融入到自己的生活当中，同时又不太占用时间。那我一般会把语言学习的需要做的事情分为2个类型。第一个类型就是我需要用专门的时间和空间来完成的事情。比如说，我每天会去朗读我想学习的语言的内容。那朗读的话，我就需要在家里完成，那就是特定的空间。那有时候我需要做这个语言的一些作业，那做这个作业可能需要花半个小时，连续的半个小时，那就是特定的空间和时间需要完成的事情。那第2个类型就是可以用碎片时间完成的事情。这我刚才也有提到，做 Anki 就是一个可以用几分钟来完成的事情。我也会去阅读一些我想学习的语言的短小的文章，那这样的事情也是可以用碎片时间完成的。当你把学习的任务分成了这样2部分之后，你就可以看自己每天有哪些时间是需要完成第一类任务的，有哪些时间是可以用来完成第2类任务的，然后把这些需要做的事情融入到每天的日程、每天的 routine 当中去。这样的话，说实话，很容易就可以把语言学习的事情融入到自己的生活里，也很容易让自己坚持下去。那这一期聊得比较长，说实话，我还有好多可以聊的。如果未来有机会的话，或者你很感兴趣的话，留言告诉我，那我可以再另外聊一聊关于时间管理、关于工具的使用等等的这样一些内容。那这期播客到这里就结束了，我们下期再见，拜拜。感谢大家的收听。如果你对我们的内容感兴趣的话，欢迎访问我们的网站 realchinesetalk.nl。 你可以在主要播客平台 YouTube 同名频道上找到我们。为了帮助你更好地理解播客内容，学习中文，我们还提供精心修订的文本、相关的词汇和例句，以及和播客相关的问题，帮助你学习。订阅我们的 newsletter， 你可以免费得到一期上面提到的内容，以及更多有意思的关于中国文化、中文的内容。我们下期再见，拜拜。